杜鹃台风来袭，让原本已经逐渐恢复的新店广新地区再度受到重创，面对家园又一片狼藉。当地的居民和里长归咎于上游的摊方点没有处理，再加上河道清淤不够彻底，导致了冲刷下来的石块、泥沙全堵在平广桥，使得洪水往路面冲，住家再度水淹1楼高，就连新买的家电、家具也全部泡汤了。大家无奈地表示，一淹再淹，让他们欲哭无泪。小山猫铲土机来来回回在屋子外的庭院清理着泥巴，这样的场景再度于新店广新地区上演。在苏迪勒风灾过后，广新居民好不容易恢复的家园，因为杜鹃台风来袭，再度受到重创。居民杨先生表示，本来已经重新购置的厨房家电，现在又统统泡汤，让他们欲哭无泪。厨房啊、冰箱啊，还有抽油烟机啊，都蛮新的呢。这一次要泡水了。你看，将近180公分，上次是240嘛，240公分，这一次180。李民真的欲哭无泪啊，真的。那一天看到那个寿贤宫那个老太太坐在那边哭，还有那个坐在哭啊，真的是很可怜的。由于杜鹃风灾，平广路又成了泥泞一片，本来清理好的道路又布满了烂泥。广新里里长吴金兴表示，上游的摊方点没有处理，是导致广新再度淹水重创的主因。再加上河道清淤不够完整，平广桥一旦堵住，洪水就全往路面冲，也让居民的家园受到2次伤害。那个大滩点没有清就没有作用了，一下来大雨。水大的时候都冲刷到下面，还有树木都卡在那个桥墩那边。这个桥又比较矮，上面有一个农田水利会的灌溉用水嘛，灌溉用水那个波杆又高，那个防护堤又高，冲下来水量不大嘛，水量是大，可是冲不过去，卡在那个桥墩，造成这个2次伤害。不敢住这边啊，会吓到啊，1次2次的啊，吓都吓死了啊。所以这次家里面淹水的状况是？现在这次我们那边没有那淹水，但是我们的墙围外面都掏空掉了，桥墩也掏空了。政府就慢慢的来，所以现在人民的生命大家都看政府啦。平广桥旁好几台挖土机不停地清理河道石块和泥沙，面对家园又一片狼藉，当地居民都归咎于河道清淤速度太慢。里长吴金兴也指出，如果一切都要按照程序，经过设计、投标、发包，冗长的等待时间，恐怕会再造成第3次伤害。平广桥下面不是淤积的很严重吗？我们本来也是有跟他讲说赶快拿走因为他们在公务部门他们解释是说，因为还要什么设计招标所以时间就拖了1个多月结果就碰到这一次这个杜鹃台风。目前有水利局就进驻了，这几天都会进来，陆续都会进来。那个陈副市长有讲，全部这个桥要改建，还有河道淤积的全部要处理。它分成5期嘛，5期可是他目前是讲说还没有设计花包。你设计花包，你要紧急来抢修，不是说你要等到你设计花包，再一次台风来，这就更惨了，就又第3次伤害这样子。家园内外的泥沙都还没清理干净，天空却又下起了绵绵细雨。气象报道又有台风形成，让广新居民万般无奈。现在除了祈求台风不要来，更期盼接下来政府处理的速度能够加快，因为好不容易重建的家园，实在经不起一次又一次的摧毁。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